娘惹名菜 Ayam Penyet 烹茶土豆鸡是一道深受大家所喜爱的微辣、香味四溢、甜美可口的以福建菜肴烹饪手法所演变出来的美味菜肴。看似普通，但是其中却含有大学问。青辣椒的微辣加上独特的香料，焖出这道老少皆宜的菜肴，保证特别下饭。一家人大小到娘惹餐馆必点的一道菜。这道菜所需要的材料有鸡肉斩块大概600克，马铃薯1颗，八角2颗，青辣椒2条，蒜头7颗，小葱头5颗，豆瓣酱2汤匙，糖1汤匙。现在我们起锅烧油。我们起锅烧油，油热了之后，我们将刚才事先准备好的马铃薯下锅炸一下。将马铃薯炸至金黄。炸过的马铃薯它比较不会这样容易被煮烂，也比较香。把它炸至像有这样微微的焦黄，就可以把它捞起来了。现在我们把之前准备的那个鸡肉下锅油炸一下。稍微过油炸一下就行了。锅里我们油大概2汤匙的油就可以了。把油锅热一热，现在把之前捣碎的蒜头、葱头炒一下，把它炒出香味来。炒出香味，加入刚才准备的豆瓣酱，再加入，把鸡肉放入炒一炒。加入马铃薯，八角，炒香之后，我们加入500克的水，让它焖一焖。现在我们加入1汤匙的白糖，搅拌搅拌。盖上锅盖，让它焖个20分钟。10分钟过后，我们把盖子揭一揭，搅拌搅拌。现在我们下一点老抽调色，少许就可以。加入刚才准备好的青辣椒，放少许的味精，再继续让它焖。
15分钟，我们把菜子接一接。你看它的水已经收到差不多了。现在我们可以试一下味道，看它够咸不？刚刚好，不用再加盐了，因为豆酱本身有咸味。再继续让它焖5分钟，就可以起锅了。时间到了，把它搅拌搅拌。熄火，出锅。出锅了，这一道美味的娘惹菜肴就出锅了。美姿 Gourmet， 美姿时尚有上千个私房菜肴与你分享。我们拥有各式各样的娘惹粑粑，多种南洋华人的菜肴的烹饪秘诀。从每天餐桌上妈妈的爱心煮的菜，到高档餐馆厨师的制作的各式菜肴，我们将从如何选择材料、香料、酱料的比例与分量、烹饪技巧手把手教导，一一详细讲解与示范。